大家好，我是瑞福轩副总编辑学良，今天要介绍的是 Bell & Rose 一只材质相当特别的新表 Bell & Rose BR 01系列，大家应该耳熟能详，它是以飞机的仪表板为造型的风格。那更进一步，它的进化版 BRX1 呢，它跟之前比起来呢，它的材质上面有更多复合性的表现。譬如说像我手上这一只，它其实就是 BRX1 的一个最新的版本。那你可以看到它在表壳、底盖、侧面、正面、表圈，它其实是有很多个不同零件所组成的。那在材质的表现上呢，它这一次也加入了一些新的元素。那先讲回这个 BRX1 这个系列的概念，最早呢，它其实是从这个，就如刚才所说的，它是从这个飞机的仪表板为一个设计的灵感。但是呢，今年呢非常特别的是它，从航空延伸到了航海，所以在今年稍早的时候呢，有推出一支青铜，然后搭配印度红木的一个表款。那其实主要也是因为呼应了，比如说游艇常运用的这个甲板，这种高级木材的材质，那铜表也是跟航海有一个直接的关系。那接下来我手上这只呢，则是再更进一步延伸，它是利用了钛金属跟黑檀木这两种，这个反差非常大的一种组合。因为钛金属它的好处是非常的轻盈，大量使用在航太跟 F1 赛车，而木头这种材质呢，其实在制表业是非常少见，尤其像黑檀木这样的，用在可能在高级家具上面的一种材质。可是这种组合呢，它就会产生一种非常奇妙的一种视觉的感受。那当然在佩戴上，它也一样可以达到一个很特殊的一种质感。那再加上说 BRX1 它本身的特性就是刚才所提到复合材质，所以钛金属、黑檀木再加上，比如说你看这个暗把的部分，它其实是用了这个橡胶的材质在这个暗把的部分，所以这么多种不同的复合材质，它都可以有一种各自有各自的独特的性质。所以譬如说像橡胶的暗把，其实它操作的手感非常的好，尤其它这是一只计时码表，它在启动归零跟停止 的这个手感，其实跟一般的计时码表比起来，真的是在操作上真的更加的顺畅。那这一只表，它是采用一个限量发行，总共只有50只，跟之前的青铜表比起来，数量上面又更稀少。那它定价也比之前的青铜材质的表更加的亲民，它是78.9万。那所以，如果你想要拥有一只这个造型风格跟材质都非常特殊的一只腕表呢，也许这一只是可以参考的一个标的。推荐给大家。